长城，巍峨起伏，雄关险隘，蜿蜒逶迤，气势磅礴，起于西北的苍凉，归于大海的辽阔。长城一路起伏，宛若游龙，依山盘绕，巨水俯卧，纵横绵延两万里，挺起巍巍华夏民族脊梁。长城，岳云中，穿朔心，泾阳泉，奔金鸡，在山西留下了不同于别处的城堡观台，回旋于巍巍群山之巅，庇佑着四海山河，万代神州。长城脚下，三晋热土，孕育出文明的圣光，也供养了历史的辉煌。清平镇边，长望德胜，风起雁门，烽烟广武。长城一号旅游公路1200多公里的壮美与秀丽，是岁月星河为之写下的最绚烂注脚。长城，2000年的风雨沧桑，2000年的执着守望，朝迎出路，晚送霞归，顿保楼台，固垒关城，既是历史硝烟的见证，也是民族交融的象征。在近1400多公里的遥远路途，满身斑驳，也满身荣光。遥比当年，纵然如今已是长歌盛世，繁华人间，但古老长城的根魂，却仍旧需要忠诚于他的英勇后人去捍卫安守。